佛告诉我们，无尽的时空里面这一些现象，这个现象就包括了十法界了，包括了无量无边诸佛刹土。从哪来的呢？从心想生。所以那个能变的根源呢，是一个，所变出来的境界无量无边。那么由此可知，那个心想的关系太大太大了，心里面想什么就变现什么，所以你想佛，它就变佛的境界，你就成佛了。怎么成佛呢？想佛就成佛。所以念佛是因，成佛是果。换一句话说，你想菩萨呢，你就成菩萨。也许同学们要问，我想了好多年我也没成佛啊。你想了好多年之所以不能成佛，是你不如理不如法，就是你想的与这个理论不合，与方法不合，你想错了。想错了呢，你打妄想啊。想要念佛的时候，心里面还有许多妄想，还有很多贪嗔痴慢夹杂在里面，所以你那个想啊是乱想，乱想啊，你的结果呢就乱了，就得不到你所想象的那个果报了。所以佛教给我们要专想，那个力量就大了。你要是专想佛，你一定成佛。所谓专想，我们想佛的时候，就是念佛的时候，里面决定没有夹杂。不但世间法里头不可以夹杂，佛法也不能夹杂。你看西方确执觉明妙行菩萨说得很好，他说念佛呢最怕夹杂。夹杂些什么呢？念佛人呢又去念经，又去持戒，又去参禅，又去做法会，搞这些拉拉杂杂的，这就是些夹杂。夹杂呢就把你的功夫破坏掉。什么功夫呢？心力力量啊散掉，不能集中，这个是你观想啊不能成就的原因。所以要专想，专想那个效果很容易见到。咱们世间人呢，念佛不专，有些事情啊他都蛮专心。你看年岁大退休的人呢，退休了没有事情了，没有退休的时候他有工作，他一天到晚就想他的工作，当然他也不是专想，也是乱想，所以他的工作成绩也并不是很显著。退休之后啊，没事情，没事情想什么呢？想老了。他不想别的，哎，你看我老了，社会上老人没用了，老人瞧不起了，想老他就很快的就老化掉。没有退休的时候，他一年一年过得看不出他老，退休之后后一年比一年那个衰老的明显，好像一年呢过了十年一样。所以一老之后他就想病，哎，今天这里痛那里痛，所以一身都是病。学佛的人知道，我而今而后啊，纵然退休之后生活会更美满更充实，因为从前有工作的时候很夹杂了，世间事物离开了，我的功恨纯熟了，不夹杂了，完全做自己心里想做的事情。在社会上有许多事情你不想做也不行啊，不是你心里愿意做的，所以你做得不开心啊。退休之后啊，我所做的工作是我心里乐意做的，希望做的，这个生活就很美满很充实。我们中国古时候的教育，小孩让他多吃一点苦头培福，踏进社会
为社会服务啊，是造福；退休之后啊，是享福啊。他们现在退休之后，没事情做，无聊，这错了啊！不知道念佛这个事情重要啊，念佛这个事情大了，这是大事啊！晚年呢，退休了，身心世界一切放下，专门念佛。把听经念佛当作我们晚年第一桩事业。有一些同修退休之后闲来无事，遇到我了，给我说感到生活很无聊啊，没事做，很无聊啊。在我观察呢，他眼前的福报啊，那是多生多劫修来的，我们想都想不到。他有，他不会用，他不知道拿这个时间呢去做佛。他在那里无聊空过了，你说多可惜啊！这个做佛从哪里做起呢？从读经做起。我们今天没有时间，有些人有时间的。一天到晚没事，也没人找他，正好读经啊！一天读十部，读二十部，读三十部，这个语言多殊胜了！这个机会到哪里去找啊？他有，他不会用，把这个光阴啊浪费掉了，真正可惜。我们弘扬佛法。现在这个世界人口老化越来越严重了，越来越多了。老人是我们教化最重要的一个对象，因为他退休了没事情，可以专心学佛，不要想老，让他去想佛，你说那个多自在。所以我们佛教搞这个老人公寓、老人退休村呢，非常有必要。我念念当中都是把这个作为将来佛教道场的模式。我也想了十几二十年了，将来道场是什么？就是老人退休村。现在年轻人在这个社会上拼命啊，他哪有时间学佛？不可能啊！对年轻人只能给他一个佛学概念，告诉他佛教很好，让他退休之后可以专心来修学。所以在教学年龄当中，我们决定是寻退休的老人，帮助他，让他这个观念转过来，研究经教。哦，这个里头趣味很浓啊！天天享福，把那个老的忘掉了，他就不老了。将来的去世，弘法立身的对象，决定是要对退休的这些老人。他们退休之后才能过一种清静悠闲的生活，学佛就太好了。退休之后如果不学佛，没有一点精神的生活，住在这个老人院，可怜的。虽然物质条件不缺乏，医疗的条件也很好，精神痛苦啊。所以我们到老人院去参观，而在精神生活方非常痛苦，我们要怎样去帮助他？老年人他退休了，工作放下，儿女也都独立，不需要再照顾，可以把全部的时间精神来修学佛法了，来充实自己。过去我们常常听到老人院叫无希望工程，没希望了。孤儿院有希望，小孩希望，老年人没希望了。所以我要搞这个弥陀村，我说弥陀村是最有希望的工程。为什么呢？他要超凡入圣，他要成佛做祖啊，那怎么会没有希望呢？比年轻人希望还要踏实，还要殊胜，还要圆满。所以我们希望每一个宗教他们的老人院都要充实他们的宗教教育活动，帮助他达到宗教的最高目标，
我们弥陀成的目标，帮助他理解西方极乐世界，要给他讲清楚讲明白，认识西方极乐世界，向往极乐世界，羡慕极乐世界，他才肯念佛求生净土啊。所以在这个环境里面，设防一切诸佛世界都给他介绍，让他有个比较。所以宗教教育非常重要，中年以上，特别是60岁以后，要学这个法门，这个法门决定成就。为什么说60岁以后呢？这是从前李老师常常提醒我们，地球上有春夏秋冬啊，春生夏长秋收冬藏，这对植物讲的。人一生呢，也有春夏秋冬。人从生下来到20岁，这20年，第一个20年，人的春天呢；20到40，是人生的夏天；40到60，是人生的秋天呢；60到80，是人生的冬天呢。冬天该藏起来了。换一句话说，冬天该埋在土里面了，你要知道啊。所以60岁之后就退休了，干什么呢？念佛求生净土。真正功夫成就了，念佛的功夫成就了，往生极乐世界早一天去行，迟几年也行，叫生死自在。